The 2023 China Film Festival movies will be screened in multiple provinces and cities in the Philippines during the Lunar New Year. 2023中国电影节电影将于农历新年期间在菲律宾多个省市轮番展映。 2023年11月28号，由中国驻菲律宾使馆、中国电影资料馆主办，菲律宾影视审查分级委员会、电影发展委员会、每家商场支持的2023中国电影节在马尼拉举办开幕式。非政府各部门高级官员及各领域嘉宾、各国驻菲使团、华人华侨、中资机构和留学生代表近300人出席活动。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黄希莲、非电影发展委员会主席克鲁兹、影视审查分级委员会委员莉莉安、每家商场助理副总裁兼集群总经理盛安娜、非总统中国事务特使许志军、国家文化艺术委员会主席马纳罗等主持了开幕式。2023中国电影节展映周期为2023年11月28号。至2024年2月22号，活动期间，《热烈》《长安三万里》《流浪地球二》《封神第一部》《潮歌风云》《中国乒乓之绝地反击》《熊出没》《伴我雄心》等6部中国电影，将在菲律宾多个省市轮番展映，让更多非基层民众有机会在大屏幕前欣赏到题材多样、内涵丰富的数字高清格式中国大片，感受当代中国发展成就和中国文化现代化表达。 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。